现在一年一度的避暑也快结束了，空出来很多空房，有两室的，还有三室，也有一室一厅的。房子空出来，现在也可以长租，也可以短租了。现在避暑结束了，他房子有拎包入住的，有电梯，看看现在长租的价格到底怎么样吧。我们现在去看看房子。这个房子呢，位置还是可以，从这边到市中心呢只有几公里，旁边呢就是廖阔山。看这边出行的车蛮多的，从这边下去了到万达有两公里左右，门口就可以坐公交车，在房子楼下门前呢可以停车。这边是电梯口，这边是入户，是一整层的。这个房子在四层，三室两厅一厨两卫的。进门的右手边，这边是客厅，沙发、电视、WiFi、网线都有的。这边就是洗衣房，可以晾衣服，有个洗衣机呢。这个房子是避暑，租了刚退出来的。这边是一个餐厅，看右手边洗手台。这边是卧室，铺了木地板的，有一米八的床。这边有个衣柜。这边过来就是卫生间，大一点了。然后这边有洗澡，有热水、冷水，是用太阳能的。我这边过来也是卧室，大一点，一米八的床，木地板，有个衣柜。因为这个房子显得大，所以就显示这个衣柜很小。房子采光很好，这个房子是南北通透的，坐南朝北。这边过来是厨房、洗衣机、冰箱，然后做饭的油烟锅灶啊，是用燃气的，锅碗瓢盆啊、刀具、电饭煲都在里面，都是可以用的。这个阿姨呢是，他们四川重庆那边，因为他们要带孙子，所以租了三个月，但是他们只租了两个月就走掉了，刚好有一个月呢，房租也没找房东退，现在房子刚好空出来了。那这间呢也是一米八的床。然后这边是有衣柜，每间房子都有衣柜，这边还有个饮水机，这边也是个卫生间呢，等于这个房子有两个卫生间，卫生间都蛮大的。这套房子六月份刚找的时候是空房，房东在后面加了东西，因为网友定下来他就开始配各种东西啊，锅碗瓢盆啊那些东西都配齐了。他租了三个月是1600一个月，包含电视 WiFi 都加在里面。现在因为是房子呢是长租，是1300一个月，或者是租金年付的话，租一年那个价格适当可以少一点，跟房东谈嘛。如果是也租两三个月呢，就是按时1500一个月拎包入住。因为现在避暑过了，现在房子空了很多，价格适当会少一点嘛。很多房东租这个房子都是要现租现住，他不接受明年的预定的。如果这个房子呢明年避暑之前还在，这个房子呢也可以租给避暑的。如果租出去长租了就没办法了。云南曲靖麒麟区在南昌旁边找东一栋房子，有30多间房，里面可以包吃包住。房子呢是装了电梯，每间房子呢都有两张床，床呢是带铺盖，包水包电的。吃饭呢在房子楼下不远的地方有饭馆，是分餐制的，两荤两素一汤。早点呢是正常的早点，包子、馒头、米线、面条，每餐都有一个鸡蛋。曲靖的夏天呢是比较凉快的，在外省的气温现在是比较炎热的，很多网友来曲靖避暑，有些吃不惯当地的美食呢他自己做饭。刚好这个房子呢房东也可以提供锅碗瓢盆、冰箱、洗衣机、电视，在里面自己做饭。有些呢要包吃包住也可以。房子有几种户型，有单间一室一厅的、两室一厅的，还有一大家用过来三室那个家庭套房，也可以自己做饭，也可以做包吃包住的。那今天的天气比较好，就是蓝天白云啊，你看这个云彩的是一朵一朵像棉花糖一样的。刚好我们现在去看看旁边的环境，看看位置到底怎么样吧。距离菜市场有100米左右，距离南城门有1公里，到南城门广场可以跳舞，有个河滨公园，还有个廖阔山，喜欢爬山的可以爬爬山。在房子楼下是不需要停车费，免费停车的。房子从1层到7层加起来有1000多平，只是一层这个面积就有200多平了。这边一条街呢出现了就是正街，二层一整层200多平都是麻将室，麻将桌的。东西呢这两天就开始配好，凳子已经加进来了。像这个只是一间呢，一共加起来有4间，然后有茶水房。这个凳子看着蛮软和的，硬是板搭的很的，看着麻将桌也不会差。这个麻将就是打一场10块，一个人。3、4、5楼的户型都是一样的，一层呢有6个户型，6套房子。刚好我们在这个房子呢，
是一室一厅的，这边也是一室一厅的，还有一个小客厅。两边的房子户型是一栋的，然后这边呢就是电梯口，电梯呢是后面加上，现在他正在加那个拎包入住的被褥，被褥都是全新的，这边是床铺，像这个房子睡四个人都睡得下，像这边就是一个小衣柜，床都是1米8的，1米5，他本来长租做成那个自己做饭的，又有小厨房，后来有包吃包住，他就尽量能包吃包住的好一点。啊，这边就是卫生间。我们看这套，这套这边是小客厅，然后这边一个电视柜，床上被褥它都正在加，这边是个油烟机，可以做饭的。这边就是卫生间，蹲的洗手台镜子，后面它重新安的浴霸，浴霸是用暖风。现在看这个卧室呢，这个是床上的。铺好的，这个是1米8的床，旁边那个是1米5的，有个衣柜。房东说他网线跟电视后面在路上还没加上呢。像这个房子包吃包住也可以，然后自己做饭，房东提供那些冰箱、洗衣机也可以。像这个一室一厅的，租2个月避暑呢是1500一个月，如果租1个月的话是多100，1600一个月。现在这个房子呢，整栋都是空的，房子他正在加东西嘛。但是租客有人订的话，这个房子。在来之前，他就把东西全部弄好，当天就可以办理入住了。现在往这边看这个户型，这边是个小客厅，这边是卫生间，这边是个小厨房，里面都是两张床，看这床都是蛮好的，都是席梦思，看这个垫子也很软。床铺它有些房间加上，有些没加上。这边一个小电脑桌、衣柜、电视跟 WiFi 它都加到这面。在六楼呢，都是家庭套房，都是3室2厅一厨，一卫的。我们看对面这套房子，它刚好有两套嘛，是一整层楼的。这边是餐厅餐桌，这边沙发，然后电视 WiFi 他才买的新的，还没配上，被褥他也买来了。往这边过来是卧室，每间卧室都大，1米8的床。衣柜啊，床上被褥它是在路上还没加上的，房子很干净透亮。往这边过来就是主卧室，都是1米8的床，然后衣柜也有。房东提的要件，他说是租客有什么要求，他都可以给他满足。像这个家庭套房呢，包吃包住，就一家人住在里面也可以。如果要自己做饭呢也行，就是两种价格，包吃包住的稍微算起来性价比高一点嘛。房子最高是7层，刚好我们在7层半，它上面有半层，这是一个套间，电梯只能到6楼，要爬一层楼梯。这边洗手台、卫生间，房东说有需要的话，他加个便携式的坐便也行，因为有老年人过来。这边是卧室，一张1米8的，一张1米5，像这个房间呢，住3个人都住得下，带个小孩也可以。然后这边呢就是有衣柜，像那个网线电视，它还没接通。这边他后面要加一个桌子，或者做个客厅。如果要自己做饭呢，他加个餐桌；如果不做饭呢，他就放个沙发或茶几。这边也是卧室，房间都比较大，也有衣柜。往这边出来就是一个小露台，小露台这边它是加了油烟机的，在这边可以做饭，像锅碗瓢盆啊、冰箱、洗衣机，它就可以加上。如果是包吃包住呢，他就不加的这些东西。这些露台上面这边看着环境啊，周边都挺好。前面呢就是爱心小镇，你看这边楼房挺多的，从这边出去就几十米就可以坐公交车了。这房子上面还有一层是大露台，这边一楼是共享的大厅，可以做一个休息室。这边面积是挺大的，200多平。这边上来就是电梯口，刚好有轮椅呢，这边也可以推着进来就可以。然后门前呢这边是可以停车的。在房子出来100米的位置呢，就是商业一条街，这边住的人多，饭馆也挺多的，菜场在后面。出去呢，到这边正街上一个公交车的，可以到南城门。坐南城门坐车呢，只有1公里，几分钟就可以到南城门广场了。那边很多人就会在那边娱乐玩耍，跳广场舞的。晚上人口比较多一点，比较热闹一点。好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是阿海，这期视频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